今天真的是非常的幸福哈。那各位都可以看到这个桌上呢，我们都有一朵康乃馨。我们非常感谢佩珍啊，佩珍的一个发现，我们鼓掌一下啊。我们啊，好不客气，真的很棒啊！那个提前过母亲节啊，好，那我们都知道。这个母亲是非常重要的啊，刚好今天在座都是母亲啊，我在座都是母亲啊，对啊，都是，所以刚好这个也很这机会也很难得了啊，那这就祝福我们啊，所有的母亲啊，对啊，还有我们的妈妈啊。大家都能够母亲节快乐这样，好，那其实我们还有一个非常高兴的事情，还在跟大家分享，就是那个谢妈妈哈，谢妈妈啊，她得到我们这个模范母亲，我们鼓掌一下哈，谢谢模范母亲，这个真的很难得哦，好，那我们先来请谢妈妈跟我们分享一下这个模范母亲的一些心得这样。谢谢大家的肯定，我说真的非常的感恩哈。其实这个荣誉应该是我先生他带给我的，因为我嫁了一个很好的老公，说真的他品德好，对家庭有责任，没有任何不好的习惯啊，我们共同成家。有生了两个女儿一个儿子，那因为先生跟我的理念两个都很相合啊，虽然我们年龄差18岁，他是个外省人，可是我们之间沟通都不碍，他也非常的尊重我，所以我有机会可以好好的当一个母亲，然后他有什么事都会跟我一起来商量，共同的面对。其实我嫁给他的时候，他才刚考上公民，他身上他以前是青年军退，然后考上公职，他身上没有钱，也没有房子，也没有地，他是跟我说，像我这样的条件不好，你会愿意嫁给我？我觉得他人品好，所以就嫁给他。后来证明我的眼光还不错哦，哎，那后来我就是说，我在我的一生中，我有很多的贵人相助。在关键的时候，就是像我小学毕业的时候，本来我妈不让我升学，后来是因为我的老师还有我大姐啊，去跟我妈妈说起，后来我妈才勉强同意。我多读了3年的国中，可是这3年对我往后的人生有很大的影响，因为我多读了3年，我可以看懂很多的书。后来我在一个书局上班，我又有更多的书可以看，所以我的知识就从那里一点一点的累积起来，我也在那里说真的受益匪浅。我婚后我跟我先生两个真的是也真的是因为我先生病，所以我们也穷过，可是每次在情况很糟的时候，老天也都很慈悲，就有贵人出来帮忙渡过难关。不过我觉得我们最重要的就是说，我们夫妻两个人同心，所以我们从不抱怨说上天给我们的考验，只是想要怎么去克服这个难关，怎么去度过。因为同心，人家说夫妻同心方便成亲，真的我就觉得说还很有体验。阿古人又说山穷水尽疑无路，柳暗花明又一村，这个也是真的，每次到好像走不下去的时候，就也会出现来帮忙。那因为我小时候是在一个，就是都会就以前都是觉得女孩子是将来嫁出去是个外人，那在那个年代是重男轻女，所以我对这个我说真的，我心里我一点不大认同，我就觉得说儿女不是都是妈妈生的吗？为什么会不一样？后来我自己当母亲，我就觉得说我不管儿子女儿，我都要给他最多的爱，都是一律平等，
不管是各方面读书也好，他什么东西也好，我都是一并都平等，不要让他们感觉到在爱方面没有欠缺。一个人如果缺少爱的孩子，其实他心里一辈子都是会有一个遗憾和觉得少了一个什么东西。所以我就在我这个当母亲的时候，我就把这一点哈，就把它做好。所以我的小孩跟我之间，我们的亲子其实是蛮有话说。那我对小孩的教育，我普通我是采放比较开放式，就是让他们自由发挥。可是，有时候就像我儿子有一次，他书读得很脏，那时候他迷上南瓜，就接下来通知要他转学，他有五科不及格，在高二的时候在新北。然后我跟我先生商量说，哎，这个问题我们要怎么办？我觉得说小孩子在挫折的时候，千万不要去打他骂他，一定要给他有勇气去克服他自己的困难。所以那天回来，我们就把成绩单给他看。我先生就说，学校叫你转学哦，那你要不要考虑转学？我儿子说，如果转学，我就考不上大学。我先生说，你不是不爱读书吗？为什么还要考大学这样？他说，明天我自己去跟校长讲，我要留下来多读一年，把基础打好啊，将来升学会比较顺利。第二天果然啊，再去找校长。校长说，啊，你还是转学比较好，不会耽误你。他就跟校长保证说，我会好好的用功啊，你让我留下来多读一年。后来他果真做到，其实我很佩服他的勇气。今天他敢自己去跟校长讲，其实我觉得说他是一个有承担的人。他自己可以去解决他自己的问题，所以我在这里得到一个启发。小孩其实很多问题的时候，他发生的时候，第一个时间要让他自己学习承担，将来他才不会过度的依赖。后来我儿子也真的顺利考上大学，他上班很多年，可是他遇到很多困难的时候，他自己都可以去克服。后来他也成家了，生了一儿一女，生活还过得蛮平顺的，我就真的是为他很开心。两个女儿呢，就是大学毕业后就出嫁，那我一定要叮咛她，你嫁到国家千万不可以跟公婆顶嘴，尤其是有人的时候，这个是大忌。不管你有多少的理由对或错，你当面给公婆下不了台就是你的错，有什么事私下再去解释。还好你们都有听进去，所以他跟公婆之间相处还不错。我也告诉他一定要孝顺公婆，结果他们婚姻上整个相处都还蛮圆满这样子。那我女婿，我有两个女婿都很优秀，对我们这边也非常的孝顺。像我今年，我每次时间到了，我女婿就把机票买好，就妈赶快来玩，就叫我去。所以说我也很蛮感动的哈。那我就是说，当我儿子结婚以后，那我就当了婆婆的。自古以来，婆婆的婆媳的问题是真的是非常的多。那时候我就在想说，我儿子曾经去大陆工作一段时间，那这段时间我媳妇就跟我住一起，那时候她生了一个小 baby。那我就想说，那我们三个，我老公要吃面食，我媳妇要吃干饭，因为是他客家小 baby 要熬粥，我每天中午都煮三样，因为我不想让任何一个人吃得不舒服。贴心，贴心的婆婆。那媳妇即使婆媳偶尔也会有冲突，毕竟是两个的文化不大一样。可是通在这个时候，我都会想到我是当妈妈，我不能跟她一般见识，我应该要去包容她，找机会教育她。也因为这样，所以我们婆媳相处，就是我媳妇她到她搬出去以后，她听到很多人在讲婆婆的时候，她自己想到说，还好我婆婆不是那样。她自己还讲给我听说，我谁的婆婆虐待媳妇，那还好，我是小孩，我不是那样。所以我媳妇后来对我就很孝顺，像我有时候忍不住，她会熬鸡汤给我喝啊，做什么东西就很有心意。我本来在想说，我孩子都出嫁了，我应该可以
跟我先生两个哈、哦，过着很快乐的日子。因为那时候我们开始去当志工，当志工当中，我每天都很快乐，因为我认识了一群志同道合的伙伴，又可以学习，又可以融入，就觉得哦，从此一定可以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说真的，人生很无常。我先生在103年10月啊那天早上，毫无预警哦，他完全没有什么不舒服，人的生病。那天早上忽然起来的时候，发现他已经走了。其实这个对我来讲，是这辈子一生中最大的一个打击，因为这个只有亲身体会才知道那个滋味。那个实在是你相处了50年，这个人忽然就不见了。那种心境哈、哦，真的难以形容。所以前两年哈、哦，我一直觉得说，这个不是真的，这绝对是梦，不是真的。我一直不想去接受。可每次哎白天我就把自己的行程安排得满满的，然后就是想说不要想他。可是到晚上夜深人静，我还是很痛苦这样。一直到2年以后，啊。有一天我想到我先生曾经对我说，他说将来你一定让我先走，如果你先走我会很可怜。还有一个他说他觉得他这一辈子他很满足，因为他一个人来谈，然后他现在有儿有女有孙子啊，然后儿女都孝顺，他就一大家子，他就觉得说家里很温馨，他觉得这辈子他没有遗憾。那时候我就在想说，那我应该要自己心里要做一些调整。那时候我开始接受这个事实，我知道这个是真实的事情，我一定要去接受。所以我那时候我也去与人读广论，其实在那里师兄师姐也是很关心很好，可是我心中一直觉得我少了一个什么东西这样。所以我那颗心就一直还是有一个石头压着，你知道，一直到哈，我是说那边也对我真的非常的慈悲。一直到去年大概5月6月的时候，因为慧真他送我一个好朋友叫秀芝，就是超级生命密码，还有那个千年之约，他看了以后他觉得很好，所以他也送我。我在看的时候，我就觉得说，哎呀，这本书就很相应，心里很相应，然后觉得能量场好像就一直。抄起来就觉得说这本书很特别啊，因为那时候我7月份要出国，我就想说，哎，有读书会，那我出国回来之后，我就要来上课哈，来参加读书会。那参加读书会在好像我回来的时候已经9月底了嘛，我还要10月份来参加。刚好12月老师不是在台北开的课程嘛，2天。啊，刚开始早上跟我讲的时候。我就想说，2天哦，原则一定会很累的哦。我就想说，那我还是不要去。可是后来他就跟我讲，他说，你去参加一下，真的非常的好，你会体验到很多不同的啊能量。他说那能量场非常好，你不会累。我就觉得说，他这样鼓励我，我也想说，我既然在读老师的书，那老师来了，我也应该去上他的课，这样才对啊。然后。后来我就决定去。那第一天上课的时候，哇，我就觉得进那个场以后，就觉得那个能量真的非常的大，心里好喜悦，一点都不累。一直到第二天上课的时候，老师带我们做了那个心法，我就是在做心法的时候，那我就一直感恩我的婆婆、我的先生，我就一直感恩，然后感恩老天爷给我这个机会，感恩老师有这么好的法，要让我来学习。在那个时候，忽然我就觉得，当我做好了心法以后，从那次回到家以后，我那个心结完全没有了，真的是太神奇了。我现在想到我先生，我不会悲伤，我觉得我很幸福啊，我的先生好像就一直陪伴在我的身边。因为我先生如他所愿，第一个他先走，他不用承担这么多的痛苦；第二个他曾经说，他希望像王永庆一样，在睡梦中就走，没有病没有痛。
我就觉得说，这个都是他要的，他已经得到他要的。所以我成为之以后，我这个心结真正完全打开了。所以我觉得老师这个法真的是太好了，我现在每个礼拜都在期待说来上超嘛这个课程。我真的要感谢老天爷，真的感谢老师，还要感谢哦那个这么多的超马的家人。说真的，看到你们，我就会觉得好像是看到家人。有一天我在UP碰到了豆豆，在那里发誓，我看他满脸啊洋溢着那种很幸福快乐的那个神情哦，我觉得他比以前更美。我就说豆豆，我觉得你哦变得美，你变得比以前漂亮，又看起来真的好像一副就是很幸福这样。他也觉得很开心。所以我在想说，当我们有感恩和爱的时候，我们也感觉到天地很爱我们啊，老师很爱我们，还有这么多超马的家人陪伴我们，我们真的是非常的幸福，非常的有福分。所以我哈觉得说，我以后我会好好的来学习，然后我要把这份的爱传给更多的人，跟更多人来分享。还有最后一句我要讲，现在两个人在的时候一定要珍惜每一天，真的剩一个人的时候那种心情不是你能想象，每天都要想到对方的，每天都要让自己过得很快乐，先生过得很快乐，多多去关心对方，因为有时候无常来的时候再想要就没了。这是我的心声，谢谢大家。谢妈妈的一个感非常感动的一个分享哦，我真的，我觉得来参加超马有没有？真的，谢妈妈变得以前更漂亮，然后也都变得不一样哦。然后在这个大家庭里面有没有？那谢妈妈这样跟我们分享，其实也让我觉得说，我自己啊，其实也很多需要在学习的地方哦，多跟谢妈妈学习，因为像刚才谢妈妈从她的分享就一直在感恩。他的先生，感恩他的儿子，这样，事实上这整个一路走来，真的，我们如果每一个的一个所作所断都像谢妈妈这样子，那真的我们就会越来越幸福，越来越美满这样。那我们也希望我们每一个人呢，都能够像跟谢妈妈一样的幸福美满这样。那我们最后再给谢妈妈一个掌声。出去，然后推广出去，有事让我们自己就会觉得越来越幸福。这样，那每个人都洋溢着幸福啊。那刚好在我们的桌子面前有没有？我们都有摆这个幸福小卡，大家看到吗？这个最近我们其实老师在那个网络共修的课程一直都有提到这个德香小卡幸福小卡这样。它是我们就是要用我们导师目前创作的一个最新的一个歌曲德香米莲花来跟其他的有缘人来结缘这样，好吗？所以这个德香小卡上面这个，你只要扫这个 QR code， 你扫下去，用奈的这个扫描器扫描就可以了，那就会跳出这个德香米莲花跟寄语这样，这个非常方便容易跟其他人结缘这样，可能这边没有再拿给这个文章哥他们这边都有，那所以这个很方便，我们在推广爱跟感恩的时候有没有，就很容易可以跟别人结缘。这个导师有在那个网络共修课去提到说，怎么样去做这个事情啊？就是事实上，你如果自己先听过这个歌，有没有？这歌真的很好听。所以你就是在路上，如果能遇到这个善男善女的时候有没有？那事实上你就跟他讲说，先生你好，然后我们最近有这一首类似八点档这么好听的歌曲，那还没有问世，即将问世的，那请你来跟我们听看看，那看好不好听的，那你就放，可以拿手机就放给他听，德香米莲花，
那我们刚才都有唱过嘛，啊，这首歌真的很好听，你就放给他听，有没有听？也不要全部听完，就给他听个一句两句这样，啊，听过也问他说好不好听的，好，那他可能是说啊，你可能听个一句两句，他可能听不清楚这样，那所以就跟他讲说啊，这个我们有幸福小卡，那我们就用刷那个 QR code， 我们就跟他讲，啊，他就刷那个就自己把整首歌听完这样。啊，这里面有等下你的话跟记忆，好，啊，这两首真的非常好听，因为我们刚才都一直有在播嘛，啊，其实真的很像八点档的连续剧的歌曲这样，哎，啊，所以就用这个来跟他结缘这样。那当然，如果在我们跟他对话过程当中，那可能他有在询问更多的一些关于啊我们这个超级生命密码的一些活动，就可以再跟他讲更多这样。好，啊，这个也是一种结缘的方式。那听说现在目前用这种方式在跟人家结缘，有没有？这成功率几乎是90%以上这样，哦，大家都觉得听这个歌有没有听得到就心花怒放的，啊，非常有感觉，啊，所以这个都可以，我们现在，各个基金会有没有，其实都有蛮多这个的幸福小卡这样，所以可以发给大家跟，啊，其他的有缘人结缘这样，啊，这个桌上的这个幸福小卡可以带回去，我，啊，就可以发给有缘人。150万份，哎，导师有150万份哦，哎，好，所以可以给大家解约。好，那刚才建妈妈也提到这个参加去年这个12月23、24的活动有没有？那我这边也再特别再讲一下我们今年6月2号的一个因为爱而富有这个讲座这个活动啊。那去年我们参加这个12月23、24，这个是2000人好的一个爱的殿堂的共振这样，啊，其实很多家人都有参加。那其实2000人都有在共振，其实那场面就已经很震撼了，而且是当全场在唱这个因为爱，哦，这个真的很震撼这样，哦，这个 能量真的很强，哦，那我们这次6月2号我们要多少人？我们有5000人，哦，这个5到6000人、哦，就是至少5000人啊，5到6000人这样，哦，所以这个场面非常的盛大这样，哦，在板桥体育馆，哦，所以可想而知这个能量一定非常强，哦，所以其实光是用想我就觉得说，哦，这个能量场不对，因为我们都有参加过去年这个场面，哦，的一个情况这样。那今年除了这个人数这么多来一起共振，哦，希望能够把台湾这个，哦，整个能量场提升起来，我们是要提升台湾的能量场。然后再来就是我们这次一样导师有请这个 live 现场演奏乐队，哦，现场演奏乐队哦，100万级的花费，哦，要媲美这个张学友演唱会的，哦，老师也有特别去看这个张学友演唱会的，哦，有没有荧光棒？啊，荧光棒啊，有，要期待吧。啊，所以当然很期待，我们要问一下，我们要问一下，哎，欸，我们要问一下，当然很期待荧光棒的。啊，我又不是晚上。哎，就是要整个要，希望能够把这个会场。大家然后感受这个能量，我们再看一下有没有准备了。那，现场的百万级的音响，然后有演奏的乐队，然后有5位专业的歌手，5位，然后有12位专业的舞蹈演员。它是这个整个表演的内容是非常丰富哦。那中间会穿插着导师的一个新创作的歌曲，那总共应该会唱10首歌的。啊，当然有新创的歌曲有60首，搭配其他就是一些以前的歌曲的，但是这种很令人期待的，因为在那边就有形的无形的大家一起共振，那事实上可能当下我们自己的能量场或许有那么一点点可能有卡住这样，在那边因为整个能量场共振之下，有可能就自然而然就解开了，啊，所以这个能量场是。应该是说，其实是非常难得的，有这么多人在那边共振这样，所以我们应该要好好把握这个机会这样。当然，这个是6月2号嘛，那6月3号的课程是实修实练的课程，那导师当然是透过在这个课程的一个带领之下，那希望能够达到我们人生全方位的富有，因为我们的主题叫因为爱而富有这样，全方位的富有，人生每一个主题。不是只有财富而已，健康、人际关系、家庭，那
老婆婆媳之间、哦、都一样，希望把这些、哦、所有的原主题都让他能够圆满这样、哦、那借由这一次的实修实践课程、哦、就一次把它到位这样、哦、那我个人的经验是这样的、哦、就是其实我没有像各位有些家人有没有就是非常有感应，可能看看书然后回去练个两个月我就很感应，就什么生活境就全部都感应这样。那我个人不是这样子，我虽然进来了大概有两年半多的时间这样，啊，其实我是在第一次去参加那个雅怡姐他们家读书会有没有？啊，参加完，隔没几天，我们参加我们公司的运动会，我个人就受伤了，啊，我脚就扭到，我脚就不能走了，你知道，就扭到这样。那我大概休息了一到两个礼拜，还好也是有遇到，就是有去推拿师有没有？可能我爸我觉得吃一些比较厉害的，后来。就待一两个礼拜就还可以走，哎、欸，啊，我讲这个就是说，其实我们如果在参加超马，可能你会遇到这种状况。我现在才知道说，这个就是负能量的干扰这样，啊，因为导师在上次的我们共修也有讲，因为他有许多实例这样，你看怎么有一些人参加超马回去又发生血光之灾这样，啊，我会想到我自己的过程。哎，我回去，我真的也是这样，我的脚就特别扭到，我从来没有再这样子，我脚就很严重，还不能走路这样。哎，是参加那个趣味活动竞赛这样。哎，那是怎样？那应该就是我们讲负能量干扰是怎么样？因为负能量知道有这个这么好的一个殊胜的一个系统这样，那他可能还不清楚嘛，那他就想说你就会参加这个，那他就没办法讨报这样。哎，阿瑟他就加倍了，希望能够要跟你有一些讨报这样。哎，阿瑟也。可能就是因为这样情况之下，你就会遇到这种事情这样。那可是随着你跟负能量的沟通有没有？那越来越到位这样，那他也了解这个系统，那这样你就会够好够走，哦、那就会一起就成长的、哦。那我现在感觉就是这样子的。那我是在参加导师的哦身心灵滋养班之后，就是2016年的身心滋养班，然后每次实修实践课程我都有参加。那我每次在参加，我就觉得我的身心灵洗涤。就感觉越来越清澈，感觉越来越好，这样，那你回家自己在做这个心法，那你就感觉就比较容易做到位，这样，好像也比较好沟通，这样，那我就觉得我真的参加导师真的很棒的，那当然这样一路参加下来，连那阿斯维加斯我们也是去参加了，那这个也更棒，这个在美国嘛，那在3月底4月初这样，啊，所以参加完就。每天都是感觉就是很幸福的感觉，然后我也跟大家分享什么是很幸福的感觉，那、什么就是做梦也会笑，然后每天都轻飘飘的这样、所以我就觉得这种感觉真的是只有参加完之后你才有这种感觉，不然我以前也没有这种感觉这样、可是有这种感觉有没有，你还是自己要实修实践要到位这样，不然自己这种感觉也会不见这样，因为像我回来如果说又比较忙有吗，又忙于公事的，本来你就每天又在想说啊，这个问题怎么样克服，那你怎么解？你又没有一直有这个爱跟感恩的心，有没有？实际上你可能就会又被拉回这个红尘这样。这是我自己的体会这样。所以我们每次的导师的一个讲座课程，都希望能够把握这个机会，有没有？因为说实在，这个机会真的，可能以后会越来越少，因为导师现在是全世界在巡回演讲。好，那全世界巡回演讲来台湾，可能以前台湾可能。一年要开个几次有没有？那以后因为世界要巡回演讲，可能、美国啊，那可能香港哪里这样，所以可能台湾留给台湾的可能就一年或许那么一次这样，可能或许也没有这样，所以这个机会真的也很难得，所以也希望我们大家能够把握这个难得的机缘的，那让自己提升嘛，让自己提升也就是家人也会受益这样，那其他人也希望因为我们去推广，那也受益。所以这边也提出来了，跟大家有一些分享这样。好，那我们今天呢，就是要，研读这个《超级生命密码》第十二章，如何想开运吉屋啦。那上次我们，读到这个，看一下169，是169还是16？162的第一段嘛，好 ，OK， 好，那我们就是从当
你了解是用这边往下念，就第二段就开始往下念。好，那我们请这个，好，请那个杰纯来这边可以帮我们每个念一段这样。当你了解事实原委后，以后看到某个人非凡坦达或某个人穷困潦倒时，就可以明白其不同的际遇是因为他们背后的能量场支持和影响导致的结果。有能力的人甚至可以进入他的能量场或资料库去理解整个事情发生的原因和理由。因为不同的人有不同的遭遇，加上多数人无法真实明白他们遇到好或坏事背后的因果，所以大部分的人在机遇好时总是容易得意忘形，不好时总是怨天尤人，怨叹为什么自己那么命苦，或保持着不正确态度来看待一切的人事物，这样始终容易处在负能量场。我经常发现不幸福的人多过于幸福的人，那么这些不幸福的人之所以会闹得这样的下场，我们必须要理智的了解，这些都是因为负能量场延续下来的副产品。如果你真的明白我之前提到的前因后果，从今以后不论是在顺境还是逆境，都能用上无限的智慧去积极创造正能量场，并且抵消负能量场给我们带来种种遭遇或不幸。当我们有这种心态，并且付之实行，一段时日后，正能量的累积将会抚平我们曾经的抱怨与哀痛。所以要让自己拥有幸福的人生，就必须有足够的本钱，也就是拥有越多的正能量场，就像越多的钱存进银行一样，保障人生的每分每秒。我们凡事都要先将逻辑弄清楚，若没有正能量场，越想吸引好的房子，想有好的风水，是几乎不可能的事情。当你拥有了足够的正能量场，去吸引一栋开运的好房子，就是垂手可得的小事。这是宇宙的定律。既然我们知道正能量场的重要，那怎么做才能让正能量场大量产生呢？方法就是我在前面诸多章节提到的，运用宇宙中无限的爱与感恩。这毕竟是我们人生中两个重要的护身符，也是主要让你进入好事循环的能量场密码。真心诚意地接受这个说法，并且按照我之前教你如何增加正能量场的步骤，有时间就多加练习。只要有耐性及恒心，细心地观察努力前后生活上的所有变化，你会感觉正能量场在无形之中已经对你的生活产生好的影响。实时的累积正能量，你的人生才能真正幸福美满。当你正能量足够了，要找一栋开运好房，并且安稳顺利的生活就是一件轻而易举的事了。爱与感恩不再只是一句口号或一个观念而已，它必须是确实的存在于生活中的每分每秒，而且不是无稽的空谈。我们一定要不落人后，学习爱与感恩生命的一切，并且乐于和他人分享
当我们笃定地在这个重要的基础上迅速建设，不但会丰富了自己的人生，也会间接报答了宇宙大自然给我们永不匮乏的爱。我盼望你不会再花冤枉的时间、金钱、心力在其他投机的方法上想捞到好房，因为我已经把巧遇开运及屋的大法老老实实毫不保留地公诸于世。聪明的你这会儿应该懂得如何努力咯。真的好棒。那 这几段我真的是重点中的重点。那我们今天再回顾还有一个讲到好，我们现在这边念一下好，一起来念。凡事不要复杂化，尽量简单，确确你就会发现原来生活可以很简单。太阳顺德老师好， 那真的很棒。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我个人认为非常重要的，在163页这边的第二段里面。好，那这边有讲到说，我们凡事都要先将逻辑弄清楚，若没有正能量场，又想吸引好的房子，想有好的风水，是几乎不可能的事情。当你拥有了足够的正能量场，去吸引一栋开运的好房子，就是唾手可得的小事。这是宇宙的定律。那这个是要有什么方法才能让正能量场大量产生呢？那这个就是有提到运用宇宙中无限的爱跟感恩。那这个就是也是让我们进入好事循环的能量场面嘛。那真心诚意接受这个说法，并且按照老师所真教的步骤，有没有？那有时间就会多就要多练习。那其实呢，导师在这个上次的一个网络共修课里面，那他有提到说，我们来加入这个超级生命密码，那加入多久之后呢？那我们才能够有这个吉祥圆满境的？那导师有特别提到这个，那其实他也问我们在场的一个学院有没有？那说到底要怎么样做才能够就会有吉祥圆满境？然后其实也是在呼应我们这一段啊，就是导师讲的有正能量场要怎么样大量产生是有步骤的。然后导师在这个上次的网络共修课，也再一次的提醒我们，要怎么样做呢？第一个，就是我们要把这个书先看完，这样。你说我要得到这个正能量场，结果这书都没看，那怎么可以？所以我们第一步要先把这个书都看完，按照顺序把它看完。那这个书总共有16章，有9大心法，所以就按照顺序把这个书把它看完。那看一遍，看两遍，把这个书里面的字字句句有没有都能够印入到我们的一个身心里的，所以要入心入理嘛，所以第一步就是一定要先把它读过这样。那第二步呢，就是开始要运用书中所教的方法来做心法这样。那心法就是步骤一二三。那步骤一二三呢，可能或许有一些刚进来的新的家人有没有？那或许他不晓得什么叫步骤一二三。那其实在步骤一二三，导师在我们这个音档，导师在 YouTube 有2000多字的音档，那音档里面其实就有讲到这个步骤一二三的。再来，如果说你还是不晓得，那导师在我们这个天元的官网，天元文化的官网里面也可以去买到这个课程，那是分上下两集，步骤一二三，那就是一堂课就是150块的，两堂课300块，还是这个也可以买，导师教得很详细的。那把它整个听完有没有，就会有所体会，好，那可以跟着这个来做步骤一二三。那接下来就是，可以听半年，刚才会是结论，可以听，大概可以听半年，那就是可以反复的听的。那接下来就是，导师一直强调就是内外受益，你当然内功要做有没有？那你外功，所谓外功是什么？就是你要去做一些利益众生的事。我要累积德智量，那什么是利益众生的事？如果在我们系统里面，就是去推广爱跟感恩，去发书，我们这个，不见得要花钱啊，你发发书也可以这样。那你说，如果你想注意，也可以这样，或许是你这个接引一些有缘人，来参加这个
分享会、精英会这样，我们参加导师的讲座和课程，这些都是利益众生的事情。因为导师有说过，什么是最大的功德？就帮助别人灵命提升是最大的功德，这样。而是你就是要做一些帮助别人灵命提升的事，那帮自己也积德资粮的。那你如果内功、外功、都有持续在做，那你的功德持续有进账，那你就可以跟负能量有一个和解，这样。那让自己的正能量越来越强，这样。就是刚刚书中所讲的这样。事实上，你这样就很快就可以达到这个吉祥圆满境，这样。那也许大哥，你是今天是第二次来嘛？啊，听说你这样来，上次来，然后回去看看书，然后就有一些心得，是不是？是啊。好，那我们来请也许大哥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就是我回去的时候，正在看这些书啊，看书啊，我来看到第九，一直看到第九章的时候，我就心有体悟啊，有体悟到，因为我本身哈，就是因为和我老婆关系哦，不是因为长期下来，所以关系都不太好嘛。关系有点紧张，跟我一样。对啊，我老婆有时候都会为了一些小事情啊，都会纠正我啊，根本就是会，所以要很多事情做不好的一些小事啊，都会叫我去，要去导正我。但是可是我的个性关系啊，和他的配合度高啊，所以常常会闹口角嘛。但是哦，就是当我看到第九章的时候，里面那老师有教的方法，就是用爱、感恩和向那个宇宙上天去忏悔这一件事。对，就是很尝试的去把它做这三件事，还有去做。结果很神奇的，就是隔天我老婆。这个对我那个感觉就180度，很感谢这本书里面的让我有记这个题目，真的很好，就是这样。好，谢谢谢谢。请教一下，你有做胶囊心法吗？还是只是看书？你只是看书而已吗？不是，就是从第一章看到第九章。对，然后你就对你太太做爱跟感恩的，培养爱跟感恩的信念，就这样，这样就改变了。所以一个礼拜就是有90度的转变，那在一个礼拜就180度的转变。真的会这样。其实这个我们步骤一二三有没有？步骤一就刚才一起在讲，就是忏悔跟发愿。步骤一忏悔跟发愿，那步骤二就是落实爱跟感恩，就爱与感恩的心法。那步骤三就是太阳心法，这样。就是前面三个心法。没关系，我们都可以再跟你再有些分享跟讨论这样。那实际上就是这个就是我们步骤一二三。那你也可以上我刚才讲说 YouTube 这个可以来听看看这样。这样可以帮助你做得更大的。那我们这个除了就是我们看这个《超级生命密码》这个书，其实导师也都说我们还是要搭配这个《弟子规》，因为《弟子规》这个幸福人生讲座蔡尔旭老师有41期这样，这个就是每天看一期这样，那这可以帮助我们提升我们的品德这样，可以帮我们持咒这样，那如果这样做下去有没有？我相信这个改变一定会更多的。因为我其实我是最近也是有一些体会的，就是我老婆那天就上礼拜天啊，她就那天也不晓得，不是礼拜天，那天我去参加有康的时候，那我也跟大家分享，我老婆那天就不知道心情突然心情很好这样，然后她就传一个 LINE 给我了，说感恩我这样，感恩我
带给他美好的生活的，我可以把那个耐心再给大家看。啊，我要看到这个讯息，我就可能要快哭了，你知道？啊，我回去问我老婆说，你怎么会突然传这个给我？啊，他说不想你没有是什么秘法还是怎么样，他就很想传给我。我听得我也傻眼，你知道？我说我没做什么啊，我们只是当天，因为我早上就是在听那网络共享。这个真实不虚的，我可以等一下，我也不好意思传了，你可以来看一下。当中有没有？我前面有练，我是在2017年的第一季，有那时候在练，那时候状况还没这么好的时候，那时候有练。啊，练完就不想，后来我想说就有感觉，就不想没再练。然后其实是我老婆自己有感，是有去参加分享会，然后爱感积极分享会，然后她回去，她的手机有没有？她原本不是那种吃到饱的，然后她回去。然后换成吃到饱，就是他可以听这个导师的引导，因为听 YouTube 有没有就可以一直听嘛。那他说他开车都，哎，我觉得听着听着他也是有在改变的哦。那所以我觉得这个真的很有效了哦。所以我自己也跟大家分享一下，所以如果说你真的有这个问题有没有，一定要好好来尝试这个所教我们这个升起的步骤一二三跟这个玫瑰心法都可以运用这样。也许大家我们可以一起努力，这个是 OK 的哦。我想那我可以请教你吗？那你上礼拜六早上不去听我们公休，然后下午参加有康读书会，就这样子而已吗？对。啊，然后你太太就突然传那个，他是早上传给你。对。哎，他早上你们两个是坐在墙吗？没有，他出去。啊、哦。所以听导师的网络公休也是有很神奇的效果。那接下来我来分享，但是不是我的案例啊，是刚好上礼拜六的网络公休，所以我还蛮鼓励我们新营基金会的学那个家人有空，虽然到永康比较远一点啊，但是很值得哦。因为我刚好这是分享会，然后就是也是很多因缘，刚好就认识一个也是在学校服务的家人，然后他上礼拜第一次来参加网络公休，他也很精进。然后他说他之前就赛事哈、哦、那个身心灵，他就参加好几年。然后他先生目前还在那边，可是后来他就一些因缘他就离开，然后就过来我们超马。可是他都超马好几年，他就已经有那个书的差把它打包回收。可是呢，这次又因为这个分享会，他那时候在会场上也，他本来是跟另外一个婉婷讲嘛，后来我就跟。又来跟我聊，那聊的时候，因为我们有相同的工作背景，所以就聊得比较深入。然后他就说很奇怪，他本来其实已经半途已经离开分享会走了，去买豆花，然后玩豆花之后，不知道怎么搞的又回来，就待到结束6点多才走。然后我就那一段时间我就跟他分享一些状况，然后他网络公休他来的时候，他其实来的那一天早上他跟他妈妈吵架。他有赖给我，他说他妈说不晓得又会遇到什么什么的那种骗人的哈、哦，叫他不要去啦。可是他还蛮坚定的，他就来了。可是刚好那一天老师就是有讲到那个感恩来时路那个网络共修，讲到那个母亲跟我们的因果还有因缘。然后他下午回去的时候啊，他就跟他妈妈说道歉，说啊不应该这样跟他讲话。然后他还带他妈妈去星光三月吃饭，然后他说很幸运的就是那个停车场刚好在电梯旁，然后他妈妈因为脚不方便，好、哦，他就刚好那个位置很棒，所以他就赖给我，他是很高兴的。所以他说以他以前的个性哦，他不会，他只会在心里说对不起，他不会讲出来。可是你看他只参加一场网络共修哦，老师的网络，他可以感觉到那个能量场哦，你看虚空中那种能量场。的那老师的那个能量场这么的强，所以他就很高兴跟我分享。那我也鼓励他说：“你这个心得很棒啊，可以。”因为老师那一天我的公学也鼓励大家要写心得，因为写心得你也不用担心大家会批评或怎么样。
老师说你从写心得的过程中，好，你会看到你在超马里面的进步，所以我想说，哎，刚好借由我这样的一个家人的经验哈，跟鼓励我们心灵经会的家人哈，大家也可以有机会啦，好，去他网络公修，因为导师那个能量啊，其实我虽然不是通灵，可是我每次看去参加网络共修，我就发现老师那个周围都有那个光晕，哎，真的，他那个光真的很强，所以真的来参加一次，我就觉得身心灵真的有洗涤一次啦，所以真的很鼓励大家哈，能够把握导师网络共修的时间。非常感谢佩珍的分享，因为其实网络共修一个礼拜一次嘛，那就好像在也是类似像参加基金会一样，我们一个礼拜去参加这一次，要补充我们的能量的。啊，因为我们网络共修，如果是现场参加有没有，都还有带心法，带心法这样。啊，这个物超所值啊，因为网络共修一堂大概200块嘛，那我们如果去参加这个实修实练课程，一堂是5000块这样，那5000块也是做4个心法。那、啊、我们去那边做一个心法，200块的。啊，所以如果，但我们是不能用这样来比的。不过就是去那边做心法，你会觉得我、做完那种感觉是很殊胜的。啊，这个也鼓励大家去。啊、那，我们永康那边应该就是大家可能可以啊，就号召一下，我们就一起去这样。哎，这个大家要去，就是号召一起，哎，就可以一起开车过去，这样也是可以的。我觉得哈，也许我们心颖可以努力一下，但人数够的话，我们心颖自己成立一个网络共修现场。因为导师哈朋友说，我们尽量如果能够去网络共修现场听网络共修哈，搞不好那个荧幕哈一道光射下来就加持到你了。啊，导师有这样讲过。那当然了，就是导师这样讲，意思就是说现场能量会比较强。跟大家分享。哎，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我有一次，我已经忘记了是哪一次参加，就应该是我是去年6月才开始去永康教室，然后我忘了，就不知道上到第几个月的时候，老师刚好讲了，就讲了一句话，啊，那时候就讲一件事，说，哎，如果有那个什么。就是说他好像是说，如果我们心中有很多什么埋怨啊，什么愤怒什么之类的这种，他说这样就会阻碍我们的修行，因为你就会有一个好像心结在那里嘛，所以他就说你要把这些东西都把它装在你一个包袱，他就是好像你身上背了或你心中摆了一个包袱，他说如果有这些包袱的那个学员啊或朋友啊，你们就要把它丢掉。我觉得很奇妙，老师讲的那句话以后，我觉得真的我就是那一天上完，然后再做心法完之后，我回家，我觉得我好像就心中本来有一些包袱啊，就像老师讲的那些东西，比如说哦，你曾经被人家被人家陷害、被人家迫害或什么之类的这种感受的人，就是你心中的包袱，你要把它丢掉。哎，我真的觉得回家之后，我真的就把它丢掉了，真的哎，我觉得这是。还蛮奇妙的感觉，而且真的是从那一次之后就再也不会想起那些不愉快的事情这样子，所以我觉得真的是很奇妙的，就是只是上个网络共修课，就是老师讲的那小小的一段话，反正就是他好像是老师讲的某一段话刚好跟你的一些状况有吻合的时候，我觉得真的是你也是有办法就能够把那些情绪啊或不好的一些困扰哦，真的就把它完全消失了。我觉得这真的是还蛮奇妙的。有时候就是奇妙啊，真的是这样啊，因为我们大家都有一些经历啊，所以我觉得这个都是真实不虚的。那需要大家一起来做实验啊，体验看看这样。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来。看到第13章哦，息口保气保平安这样，那这个章解的也是非常的重要哦。哦，那我们先现在先到第二。
好梦久了啊。就是人类不会正确地呼吸，而且这是一个相当普遍的隐忧。你可能会认为呼吸不是在每分每秒里空气进入肺部再吐出来的一个过程，怎么会存在会不会的问题呢？事实上，世间的许多病变都是因为患者呼吸的方式不正确，深度和火候不到位，呼吸的频率不正常等等的原因，造成了科技时代的文明人闹出了不会呼吸这个笑话。听起来虽有点讽刺，但我必须在这本书里点破这个事实，帮助更多的人不要因为忽略了这个小环节，给自己带来许多不必要的麻烦。当你吸或饱足的好空气，它对你当时的情况以及未来的发展都有着重大的实质意义。所以让我们在这一章中好好地探讨一下呼吸的艺术和诀窍。曾经有一位求教者非常紧急的跟的地和我一约会面，当他走进我的工作室时，他的表情看起来好像发生了什么天大的事情一样。于是他娓娓道来事情的经过。原来这位朋友在练瑜伽时遇到了他不希望遇见的情况。在一个早上，他一如往常到达了瑜伽教室上课。那一天教室里的学生特别多，几乎是平常的一倍，大家的练习空间变得非常狭小，加上热瑜伽教室的温度也调到非常高，平常人少时，就算室温偏高，他觉得身体还是可以应付。但是那一个早上，当那么多人同时挤在一间教室时，他感到非常的压抑。接着老师在课堂上指导了他们一些新的瑜伽动作，当他练到某一个动作时，突然感觉自己无法正常呼吸，而且心脏有点不能负荷，全身都感觉不舒服。一开始他以为这个症状只是暂时的，所以没有特别在意。可是当他回家后，心脏开始没有规律，不定时地乱跳，跳得他心慌意乱，感觉自己好像患了严重的病变。这位朋友因为心脏不舒服，加上一些心理因素，到达我的工作室时，已是一副病恹恹、脸上毫无血色的模样。谢谢。听了他的描述，我看着他微笑了一下，然后很诚恳地对他说：“没有大碍的，千万不要太过担心，这样反而会产生心理的压力，招揽了不必要的负能量。”只是他听到我这么一说，脸上表情十分困惑。于是他说：“我已经被这个问题搞得十分狼狈了，你居然叫我不要操心，究竟要怎么做才能把你找的问题去解决一下？”告诉他，你现在心脏不断地乱跳，使你感到相当难过。如果从西医的角度，可能会要你去医院进行心电图检查和一连串的化验。但是就在我现在看你的身体的问题，之所以觉得没有大碍，是我察觉到这是你吵了一口气的问题。因为这口气的不顺，引发了全身的循环问题。现在你的心脏不稳定，只是呼吸上问题上的副产品而已。只要把气息调顺了，
你所认为的大病就会消失得无影无踪。现在的重点只是你会不会真的照着我的话去做，把正确的呼吸方式负责能够练到这样。这位求教者在我对他解说了其中的道理以及练习的方法之后离开了。然而人往往都是有自己的主观意识，这位求教者离开了我的工作室后，心中还是认为我所给他的解决方法过于简单，令他无法完全的相信和采用。当时他认为自己的身体状况已经相当严重了，怎么可能只用一个简单的呼吸法就能够疗愈？他觉得如果延误了正当的治疗时间，可能会有性命上的危险。最后他决定双管齐下去寻求西医的援助。半个月后，这位求教者的问题还是无法解决，于是他又约到我的工作室来。他诚实地告诉我，上次他离开了我的工作室后，去咨询了他的家庭医生，想弄清楚我给他的建议是不是可能的治疗方法。没想到他的家庭医生在了解情况后，替他安排了一连串的检查跟化验，并且开了药给他服用。可是半个月过去了，他没有看到任何起色，于是现在又回来找我，希望我当初指导的方法可以真的解决他的健康问题。当我听到他的陈述，无奈一笑，笑了笑，心中感慨：现今的人总认为自己很聪明，自然情况下趋于要保护好自己，当然会有许多的想法和判断，有时去询问其他人，只是希望从多方人士那儿获得更多的定心丸，而事情经常就会从简单的小事变得复杂了。最后如果还是无法解决问题，就会影响到当事者的心理、身体甚至家庭生活。当我听到这位求教者十分诚实地向我表述后，我对他说，现在你已经接受过医生的洗礼，该做的检测和该服用的药都试过了，你的心理层面应该不会再感到任何遗憾了吧。现在最关键的是如何将你切身问题真正地解决，而不会再因此受苦。你已经浪费了半个月的解救时间，如果当初照着我的方法做简单的练习，快则三天，慢则一个礼拜，你的问题就会完全解决。现在虽然还来得及，但是你必须多花时间去做这个练习，才能达到完全康复的境界。心里不要再三心二意，老老实实做好这个简单的练习，就可以不药而愈地解除你身上一连串的问题和不适。这位求教者牢记了我教他的方法，并且在回去后认真地练习。一个礼拜过后，他的身体就如同我所说的完全康复了。他兴高采烈致电给我，激动地表明当初应该早点运用我指导的方法，绕了一大圈，真是浪费了许多的时间和精力。我遇过很多的求教者，最初都喜欢运用自己的小聪明，没有一五一十地照着我简单的正确方法去做，最后受困于复杂老人的动作里，自身的问题还是无法获得解决。
这种人在众多求教者中大约占了四分之一，他们大部分已经有了一个先入为主的观念，而且那个观念就像一道城墙一样，哪怕他对你给他的建议频频微笑点头称是，但当他一旦离开现场后，还是会毅然决然地先照着自己观念中的想法和判断去执行，最后灰头土脸地失败了，才又回到我面前殷勤地向我求教。我认为会产生这种落差应与每个人的个性及人生观有关。当你越是苦口婆心地叮咛某人，他越是会一意孤行地照着自己的心意行事，最后拖延了解决事情的最佳机缘。当我碰到这种求教者，我会先尊重他的决定，因为我相信他必须从错误的经验中领悟出真理，也会慢慢学习究竟什么安排才是他最好的选择。好，那我们就先念到这边了。那这四页了，那不晓得各位家人呢看完之后呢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个心得与感想。那其实这个呼吸有没有，其实 我以前都觉得说这样呼吸就 OK 了的，而且看到这一章节 才知道说原来我们自己是不太会呼吸、原来呼吸还有这么多的道理的、呼吸这个一呼一吸之间是我们在跟天地做一个相连这样、所以我们心法要做到位有没有，我们这个呼吸一定要先做到位、那 我以前自己也是都不了解的，我觉得自己傻傻的，自己就老师现在讲得清楚，我以前都说我自己体力做三次到七次有没有，就真的做三次，那做完就觉得可以看做心法这样。那可是老师都讲说我们这个呼吸有没有，你要真的要做到位，如果你这个还是不是那么心情不是那么平静有没有，呼吸不是那么顺畅，那你有可能可以做三十次到七十次都没关系。那我甚至听说有家人光是做呼吸有没有，他们就做了半个小时一个小时这样，后来我才了解到这样你知道吗，然后我就才开始呼吸就做比较久这样甚至有就是我是从大概前年底那时候开始才针对这个呼吸有没有才做一个调整这样果然这个呼吸做比较到位有没有，真的你会有产生很多不一样的一个变化这样什么样变化呢，我自己觉得我本来都有那种过敏，有些人一做这个心法他就不会过敏了，有些人是这样，我讲的是那个我们台南那个英姐，英姐她说她自从做心法之后，她原本每天都要用一包卫生纸，她现在可能用几张的，她进步很多这样。我本来是大概没什么感觉，后来我自己把呼吸做久一点之后调整完，我觉得我过敏症状就好很多。其实我现在好像也不太会过敏的，原本可能每天起床要打喷嚏的，后来做这个呼吸做久一点，所以那个你的气血在调整有没有？那好像也不会打喷嚏的。我们讲那个呼吸有没有？就是你按照导师这个第十三章再往下看那个做法这样，那或者是说导师我们在 YouTube 有一个呼吸法，你就跟着那个做，那个也都可以那就自己练习的。然后我们那个播放器也都有，顺便跟着这样做，然后自己一直反复的练习，你一定会有所体会这样。那我第二个体会是，我做这个呼吸法有没有？比较不会感冒。做完心法就也感觉就是有差因为其实我自己有在统计我一年感冒几次这样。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在统计因为有些人就说哇，他这个做完身体有变得比较强壮，然后我在想说我有没有变得身体比较好这样。真的不一样我2016年感冒三次这样。2017年就没什么感冒这样。感觉就也就调整过来这样。那2018年也有稍微感冒一次的，因为现在感冒有没有感觉就是，我是去那个韩国自助旅行，
有点感冒的，但是我吃那日本感冒药就吃了就好了，对。对啊，所以我觉得真的会那种可以自己体会一下，真的也不一样，哦、你的身体有点变化这样，哦，就是因为你透过这个呼吸有没有？哎，你感受到这个气在你的身体里面这样运行啊、哦？我以前因为过敏啊，还有常会伴随着头痛这样，就是说，哎。你可能下午了、啊、那就突然讲完电话，然后就一个不顺，就突然就头痛这样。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种经验。啊，头痛以前都要吃药，那现在就是透过这个呼吸有没有？就是这样，哦、你就是给他练习这样，然后练习完，其实就自己会好了，这个头痛就好，这个可以大家可以尝试看看这样。哦，好，那就。接下来我们来想要来请这个并姐啊，来跟我们分享一下这个看完这个章节的一些心得，在啊、哦、已经好久没见并姐在心里读书，来跟我们分享一下。谢谢陈代，各位超好家人大家好哈、嗯。这个呼吸法其实生命的长短是取决于呼吸之间，所以呼吸对我们是非常的重要。而且老师也曾经提过，当你跟人家在擦枪走火的时候，有时候是夫妻之间，有时候是同事之间，或者是有时候是跟人家相处的时候，要那个脾气要发起来之前，你做一个深呼吸的话，有时候那个念会转念以后，整个的火会消下去。然后呼吸也是要慢，而且要长，这是我们在呼吸法里面的一个重点，就是我们每天做心法之前，就呼吸法都是摆在前面的，那就是要慢慢的、长长的这样的吸。你看老师的那个节奏也是很慢，而且很长，你就是一直在顶，就是吸吸到顶，然后吐要吐到顶，所以都是很慢很长。那我曾经在《健康密码》的第三章看过导师在说呼吸的奥妙，他说呼吸其实是一种暗号。他说我们生命体的机制里呼吸有着某种的暗号，那你的一吸一口或者是吐一口是一种暗号，那吸两口吐两口也是一种暗号。那在这个呼吸进去的时候，你就是把它想着我吸进来的是太阳的祝福，你心里必须要这样观想，然后再观想说这也是太阳的金光点，在你的心里面就是不时的这样把这两个点观想到你的身体里面，你的身体里面就会有那种邪不胜正的一个正气会在那里面产生。这是老师说我们呼吸是一种暗号，在课文里面他就这样写着，所以他说假如说你都观想到你随时随地你的呼吸里面都有阳光的祝福，那你这样才做才会到位。然后呼吸又是一种节奏，他说我们呼吸法我们都是以长以短的一个分界嘛，那一个长有七次呢，短有七次，那短吸或长吸，短吸或者是说长吸七次都是可以的，它也可以自己调节几次都可以。但是吐气的时候，你就可以长吐七次或者是短吐七次，那在这其中你都可以做一些长吸短吐的排列组合，或者是做某种你可以适应的调节。随着每一个组合，你身体收到的资讯都会不同哦。就像我们永康有一个同学，他说他每天都要，他们家是在卖米的，他每天都要拌好几百斤的十谷米啊、五谷米啊，应客人的需求，他每天都要拌好几百斤。他两只手臂在还没有做好呼吸法的时候，他就是常常每个礼拜要去看中医师。看那个整骨的医生，那每一次都要去走人，每一次去一趟就要花2000块，来回的车钱包括医疗费用，所以他以他的薪资来讲，他说那是他的沉重负担。有一次跟老师去上老师的课，刚好有时间点，跟老师刚好是有那个下课的空闲一点点时间，他就跑到老师前面去请问老师说他这个生活方面刚好遇到这个挫折。那老师就说那你就多做呼吸法吧，结果他真的就听进去了，回来以后他
他常常这么每天做工作很累哦，他好像说每天都六七点钟就要起床，然后做到晚上的事大概六七点钟以后才能休息。那他就呼吸嘛，就是他有时候就忙，然后到他休息的时候他才做心法，然后才做呼吸法。但他假如半夜醒了，他也会再做呼吸，就一直只要他半夜醒着，他就是把那个播放器都放在枕头旁边，就不断的做呼吸嘛。结果他就是就这样以后，他不知道一天到底做了几次的呼吸嘛，但是他都是在躺着的时候做，就是他没有空说站着的时候做，因为每天都很忙。所以他这样做到现在哦，他的两只手臂还是每天都要办好几百斤的米，还要搬进搬出，然后现在也都不用去看医生。所以呼吸法其实它是可以帮助我们睡眠的。像我的时候就是还蛮累的，有时候很累的时候反而睡不着，那只要呼吸法做不到三次就真的整个就睡着了。还有我们的内循环，我觉得他好像最近有几位朋友都看到我说，哎，你好像瘦了。我说我好像也没觉得怎么样，但是我就回想一下，我是不是最近呼吸法把它做得比较到位吧？我就想到，是因为呼吸法让我的内循环有所改变吗？所以它对你的气色啊什么都变好，所以内循环真的会有用哦。还有，像我媳妇啊，她常常会因为偏头痛啊，或者是可能是呼吸方面，就是随便呼吸的，所以她常会有阴线的问题。那我就教她说，要不要做我们的呼吸法？让他长吸，然后吐，试看看。结果他的阴线问题也有受到改变。还有就是像刚才陈代说的那个过敏，真的很多人试了呼吸法以后，真的受到很大的一个作用。然后在老师的健康密码的第三章里面，还说呼吸是一种数据的交换。你说是跟天地间哦，他说整个的呼吸的过程同时在调息。那调息是一种数据的交换，这种数据的交换就是你和你的周围，你和你的大自然，你和空气之间，宇宙之间的资讯都是一种讯息，在你的呼吸的过程中的转换，你可以经过一个受益者，一定要用一个肯定的心去做呼吸法，是每天多少都要做的，而你做多少你都没有关系的，所以你做多少次你的后裔就会很多很多。所以有很多朋友都希望达到某一个境界，那达到那个境界，有时候老师说有些人会问老师说，那我假如做很多次有没有关系？老师说，那你就最高的极限就是做到49次一天里面，我好像也没办法达到那个次数了。所以他说49次是一个比较理想的状态。所以这是老师在，我把它稍微整理了一下，就是老师说呼吸是一种暗号，然后呼吸一种节奏，呼吸也是跟天地的交换，一种数据的交换。所以跟大家分享，那呼吸的时候记得要观察你吸进来是太阳的柱轮跟太阳的金光点，那你满身都是正气的。祝大家，谢谢。真的很棒，真的感恩冰姐的分享。真的是好像B姐这样讲的，所以我们这个呼吸有没有真的要好好的练习的，好，尤其是这个观想也很重要，这样在一呼一吸间就要观想这个太阳，这样，好，你有这个观想这个太阳有没有？这能量哦，那个级别是不一样的，这样，好，那难怪B姐真的看起来越来越年轻漂亮，真的，啊，这个发型是不是也有变了？感觉都很不一样，整个都容光焕发。好，那接下来呢？好，佩珍再跟我们再分享一小段，好不好？分享一下，在老师所有的那个九大心法，那时候当天我本身有一种海情情绪，我是清醒的，然后我常常都会喘不过气来哦。然后后来看了这个超马的书之后，我就看到这个阳光呼吸法，我就自己把它录音。然后有时候在等车或是搭公车的时候，我就会后面那个阳光呼吸法，我就因为我为什么特别自己把它录音吧？因为我就是看到那个 YouTube，
个 YouTube 也是那个我们的台北的一个学员，他是科技界的业务经理的样子。然后我看他的样子就是女强人方式，可是他就分享说他有白血球的那个好像是血小板低下症，然后他都要常去输血。然后结果他就进来超马之后，就是人家就建议他用阳光呼吸法，因为阳光呼吸法等一下大家会听到会有那个细胞的汰换。然后他就是在他每次要输血，他就想说好吧，老师都常讲要科学验证嘛，然后他就想说哎，又接到医院的通知他要去输血了，所以他就在前一个礼拜去输血前，他就开始用阳光呼吸法把他身体的那些血小板啊去做一个汰换。结果他说经过几次他去医院去验的时候已经变正常了，他觉得很不可思议。然后我就是在 YouTube 看到他这样的分享，我就说那因为我常常都会喘不过气来，那有时候常在学校在那个报告事项的时候，其实我就会觉得我的心脏直跳直跳直跳。然后我们同事说你是心脏到我问题吗？可是我去检查心电图也没有什么问题啊，可是很奇怪就会自然就心跳会很快啊，所以我就用这个阳光呼吸法，大概调了大概半年吧，我就会发现我现在比较不会喘，除非就是太累或什么才会又喘，或是说心房没有做的时候，开始就相当因为过度换气就会起来，所以我想要一点点小小经验跟大家分享啦。有时候记不起来，就自己把它录音档自己听，然后就有空就做这样。呼吸法真的是妙用无穷啊！哈，好，那感谢佩珍的分享。那上来再来请跟慧珍等人再分享一下。我记得导师哈，他曾经说过，我们做心法的时候，呼吸调得顺，心法才能做到位。所以呢，那个心法前的深呼吸非常的重要。那当然呢，很多人都知道，导师说那个他虽然说那个深呼吸三到七次，但是呢，导师又说。不限三到七次，你可以呢，你如果一直调到顺，好，那不限三到七次，因为很多人三到七次他是还没有调顺的。那当然，跟刚碧云姐说，导师说每天的深呼吸不要，就是最多以49遍为主嘛，好。然后呢，也有很多家人分享说，他们做心法前会先做先按照导师的那个呼吸法的音档去做深呼吸。让自己的呼吸调顺了，再去做心法。那以上分享，谢谢。那导师的音档里面呢，他有说呼吸哈，就是刚刚大家想的要慢慢的呼吸，好，呼吸慢才能做细胞的交换。就好像刚刚碧云姐说的，好，你呼吸呢哈，是跟天地的数据做交换，你要慢慢的来。才能做细胞的一个交换，谢谢。好，感恩。好，那这个呼吸有没有真的很重要了？好，所以这个一定要让自己练到位这样。那我们这个是腹式呼吸啊，所以你是吸气的时候要吸到最底这样。好，那老师在练的话，因为他会拉得很长这样，所以你就是我们有一场导师的持修实验课程，你就会有所体会。老师每次那个他在带这个心法，有时候都带很长的。但是刚开始的时候，后来我觉得导师其实他有在调整，因为每一个状况都不一样，所以他后来带，其实他就会让我们自己做练习的。那我个人是觉得说，只要我们自己把它练得比较顺一点，当然如果我们能够越练越长，那是最好的。那如果你没办法一下练那么长，那至少我们这样练得比较平顺一点的。哦，好，那。时间的关系啦，所以我们可能先，我们今天这个超级生命密码就先读到这一篇第13章这样。那我们今天大家都有带这个原来富有简单吗？可能有些人没有带嘛，那没关系，我们现在就把这个原来富有简单把它带来这样。然后如果没有带的，我们这边也准备一些书，然后可以给各位，我们就是一起来念这个原来富有简单。然后因为这个每个人都希望富有嘛，所以我们也就是来念这一本，有没有？那我们就会越来越富有，超级富有这样。那没关系，我们今天没有带，我们就是下次我们再来念这样。好，那再来念这一本。好，那我们今天的这个圆满人生精英会有没有？我们可能就先到这一边了哈。
个段落这样。哦，好，那非常感谢大家的参加，好，谢谢哦，谢谢。